大家好，我是妙招妹。空调家家户户都有，那关于空调的小窍门你都知道吗？一、空调遥控器找到了，该如何开启空调呢？首先，我们打开空调前面板，在空调右侧位置，我们可以看到一个控制器，在它旁边有一个紧急开关，我们只需要轻轻一按，空调就进入自动模式。如果我们需要关闭，再按一次就可以了，十分方便吧？二、变频空调一定比定频空调省电吗？错。如果开空调的时间短，几个小时内，变频空调和定频空调耗电是相同的。而如果长时间开启空调，比如一天一夜，变频空调确实比定频空调更省电。三、夏季空调如何判断缺伏？首先，我们将空调打开运行20分钟，接着我们在外机箱上找到这2根管道，粗的是气管，而细的这根是液管。我们仔细观察这根液管，如果没有结霜，那就说明不缺伏。另外，我们在添加空调制冷剂时还要注意，制冷剂不是消耗品，无需频繁添加。密封好的空调，有的10几年都不需要加。添加的时候也不是加的越多越好，加多了反而会影响空调制冷制热效果。怎么样，你学会了吗？赶快把这个视频分享出去，这样可以帮助更多的人。还要记得关注我，并在视频下方留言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